大家好，欢迎收看由千峰教育集团旗下高端子品牌好程序员为大家提供的快速玩转 Spark 系列之 Spark Call，我是主讲人志哥。那今天呢，我们来学习一些 Spark 当中的其他算子，这些算子包括 Count by Key、Count by Value、Filter by Range、Fitmap Values。如果大家对视频当中的大数据感兴趣的话，可以添加千峰大数据学习营 QQ 群，群号是24161756568。那么 OK，开始今天的正式学习。好，那么经过之前的学习啊，我们已经学习了一些 transformation 算子和 action 算子，对吧？那么这节课呢，我们主要来说一下这个 Spark 当中提供的一些其他算子啊。那么这些算子呢，在我们的 Spark 操作过程当中呢，有一些特殊的用处。那接下来呢，首先我们来打开咱们当前的 idea 啊，我们来创建一个新工程啊，咱创建一个新工程。那这个工程呢，主要用来演示给大家演示新的算子啊，咱们演一些新的算子。OK，先 create new 一个 project 啊，咱创建一个新工程。然后呢，这里咱们 next 下一步啊，com 点 programmer。然后呢，这里咱们 other 啊，咱们叫 other 啊，next，next，next。好了，那接下来呢，这里我们先呢再打开一个新的啊，咱们打开另外一个项目啊，假如说咱们之前那个 action 啊，那在这里呢，我们选择 new window 啊，主要呢是借用于当前 action 当中的一些配置信息，方便我们在这里来使用啊。首先呢，再借用当前 action 当前的这个 pull 啊，咱把这个接走啊。因为咱们要导入当前那个配置，所以先把它接走，改变一下。然后接走完之后呢，那接下来这里呢，我们来接走另外一个值啊，也就是咱们不得打那个log 日志嘛，对吧？为了防止看多余日志，咱们把这个 log4j 这个配置文件呢也接走啊，咱把它复制一下，copy，copy 啊，复制一下，哎，copy。然后粘贴到咱们这个 resource 下啊，pass 好啊，把它粘过来。好了，那么接下来呢，咱们把这个当前那个 action 的工程关掉就可以了啊。那剩下的配置我们自己来。首先第一个，咱先把这个 Java 呢修改成当前的 scalar 啊，scala 好。然后接下来呢，在当前工程上，单击鼠标右键，咱们 open mode 啊，然后 libraries 咱们选择当前的 scalar SDK 啊，然后选中 SDK 点 OK 点 OK 点 OK 好啊。那这样一来呢，咱们就可以建项目了，对吧？那接下来呢，首先在 scalar 下呢，我们用一个 scalar class，咱们叫 other demo 一啊，咱们来显示一下，使用一下当前的其他算子啊。咱们先写 man 啊，man。然后首先第一个，咱们还是老样子，先创建当前 spark 对象 conf 等于 new 一个 spark 啊，spark conf。然后这里啊，conf 啊，别 context。然后接下来这里呢，咱们 set app 啊，appname 啊，这个咱们一会儿导一下包就行了啊。咱们先把它写完，把这个包导了。好，然后接下来这里双引号，接下来这里我们再 set master 啊，设置一下运行方式，咱们本地 local。然后名字呢，咱们就用当前的 other demo 就可以了啊。然后接下来这里咱们 vl 啊。vl 当前的这个 sc 等于另一个 spark。contest 的对象，然后把 conf 传进来，OK 搞定啊，咱们这个就差不多了。当前那个 spark 对象不就有了吗？对吧？然后首先呢，给大家演示第一个其他算子中的第一个啊，叫做 count by key，叫 count by key 啊，count by key。这 count by key 呢，主要作用是什么呢？就是统计这个统计啊，存储在 RDD 中原主的。key 的个数啊，那这里啊，它有一个重点，就是若啊这个key 是啊在这里啊 key 是相同的啊，就会进行计数加一啊加一。那这里它会干什么呢？就通过这个 key 会生成一个 map 啊，会生成一个 map。那么 map 中的 key 啊 map 啊 map 中的 key 是原有的 key 名，记得啊，原有
的 key 名字啊。那么 map 中的 value 呢，这个 value 啊， map 中的 value value 啊， value 是啊，是原有 key 的个数。例如在这里给大家举个简单的例子啊，首先呢在这里我们先创建一个 RDD 啊，假如 RDD1 啊，然后呢等于 sc.pr 啊，哎不是你，然后在这里咱们创建一个 list， 给点原主词啊，假如说咱们这个双引号，假如说 e 逗号5，然后呢接下来呢咱们再存点词啊，这是一个，然后小块把它里边生成原主啊，咱把它里边主要是要的原主啊，然后逗号冒号，然后呢假如说这个 c 逗号3对吧，然后呢再逗号双引号啊，然后这个 d 逗号4，然后呢接下来咱们再加一个小括号啊，然后咱们这个双引号啊 ,c, 逗号2，然后呢咱们再加一个啊，这个 a, 逗号1啊。然后此时生完 rdd 之后呢，在这里我们通过这个 rdd1 点啊，咱们有个算子啊叫做 count。count 啊 by key 啊，先不把 by value 啊 by key 啊 count by key。那此时需要注意啊，它会直接返回成一个 map 类型的集合啊，记住啊，它会返回一个 map 类型集合。选中它，咱们来获取一下这个返回值啊。看到了吗？它会返回一个 map 类型的集合啊，假如说咱们那个叫做 key 吧，对吧？咱就叫 key 啊，咱叫 key。那在这里啊，它会返回当前这么一个 map 类型的集合，看了啊 ，map 类型的集合。那在这里 s 这个 value 值是 string 类型，也就是说原有原主中的这个每一个 key 啊，这个原主中的每一个 key。那这个 value 这个 long 类型是什么呢？就是如果说只有这一，假如说啊，整个 RDD 当中只有这一个 e， 那 key 是不是只有一个 e？ 那这个数就是一。如果我这里是不是有两个 c， 对吧？那这个 key 的值就是2。啊 ，key 的值就二，也就是说以原有原主中的 key 呢作为新的 map 的 key，value 值呢是当前 key 的个数啊 ，key 的个数。所以此时这里我们可以输出一下 print， 打印一下当前那个 keys， 然后我们执行。哦，我不在这，执行一下啊，走你。好啊，这个等待结果输出啊，咱们来可以来看一眼。哎，这里大家看啊，这是当前那个 map 里的存储元素啊， d 是不是只有一个？大家看啊，这里的 d 是不是这个 d 这个 key 是不是只有一个，没有重复对吧？ e 呢也只有一个，只有一个 e， 但 a 呢也是只有一个，是不是一个 e 对吧？但是 c 同学们看了，是不是有两个？这是一个。这是一个对吧，所以这里啊，它可以通过当前的 key 呢生成于 map 中的 key， 然后 value 呢是具体当前 key 的个数啊， key 的个数。所以这里咱们可以通过 count by key 呢进行一个统计啊，进行统计。OK， 那么这是第一个算子。